今天我们将前往瓦特纳国家公园，去一睹冰岛的第一大冰川。这个是冰岛的神山，够了，这个神山呢就是瓦特纳冰川国家公园。瓦特纳冰川国家公园建立于2008年，公园占冰岛国土面积的14%，位列欧洲第二大国家公园。这里的冰川是地球上除了极地之外较大的冰盖。走进冰川，天地间一片苍茫辽阔，在这极度原始冷酷的大自然面前，游人显得分外渺小怯弱，仿佛重返遥远的冰河时代。这里的冰川不像雪山一样洁白，而是夹杂着火山砂石的灰白色，更加粗犷。冰川周围还分布着熔岩、火山口和热湖，冰与火之歌每天都在这里上演。冰岛的这条一号公路将整个冰岛都圈了起来，被人们称为穿越天堂的冰火之路。我现在呢乘船游览杰古沙奴湖，这是冰河时代形成的湖泊。乘着快艇深入瓦特纳冰川的腹地，畅游于洁白的冰山与梦幻的南冰之间，感觉就像是冰雪女王闯入了奇幻的冰雪仙境。一块块浮冰从眼前缓缓掠过，它们形态各异，在阳光的照耀下宛如浮动的钻石，璀璨晶莹。唯美的浮冰透着梦幻的冰蓝色，摄人心魄。硕大的冰块从冰川断落，坠入浩渺的湖中，又随着静谧的水流缓缓飘入大西洋。万年沉默的冰川，晶莹的南冰，云雾飘渺的山谷，神秘的黑沙滩，一切都太像我未曾发生过的白日梦。所有的桦树在这万年的冰川海洋面前都显得那么苍白无力。在杰古沙奴湖的旁边呢，有一片遍布碎冰的绝美黑沙滩，冰河湖里的碎冰被暗涌冲刷上岸，沉淀在沙滩之上，透明的冰块和黝黑的沙滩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搁浅在黑沙滩的大小冰块犹如钻石般闪耀晶莹剔透，真不愧为钻石沙滩。夏天的冰岛看不到极光，也无法走进冰洞一探究竟，但可以穿着大棉袄舒舒服服地在海边散步。这辈子到过的沙滩无数，以往总是在追求洁白如雪的纯净细沙，却不知原来这钻石黑沙滩更加美艳动人。就连海鹰都格外眷恋这片空灵的黑沙滩。它不飞了。小海豹也时不时地从海湾中露个面，给这寂静的山海增添了些许生机。沿着一号公路行驶，雪山和湖泊安静的悄然无声，一缕缕白雾漂浮徘徊的山川湖泊之间，俨然一幅充满诗意的水墨画。浩渺纯净的湖泊，绵延的山脉，壮观的峡湾，古老的村庄，种种景观满足了我想要的一切。
立于大名鼎鼎的黄金圈和冰岛南部等区域。幽邃的东峡湾的确略显低调，但其实冰岛的东峡湾蕴藏着无数宝藏。我们沿着一号公路继续行驶，群山与海湾在两侧徐徐展开，一侧是绝美的沉叠山峰，另一侧则是幽邃的曲折峡湾。冰岛东部的海岸风光着实美丽而震撼，令人不禁停车驻足。峡湾对面的平顶山脉与云翻腾其上，加上阳光的渲染，仙气飘渺，美轮美奂。一早从霍芬出发，顶着狂风经西角山，终于到达了东部峡湾的第一个小镇。你看这时候天空非常晴朗，这时候可以非常淡定的在小镇上散散步了。都皮沃国小镇是一座可爱的渔村，小镇只有约400人口，渔业是小镇几个世纪以来的经济命脉。我背后的这个蛋呢非常的出名，这些呢是从中国的福建定制的32颗来自冰岛的鸟蛋。趁着阳光明媚，在户外公园中闲时散步，欣赏欢乐湾旁著名的鸟蛋艺术装置。这32颗鸟蛋象征的当地有多达32种鸟类聚居。在都皮沃国小镇短暂的停歇之后，我们又继续出发，向冰岛东部最大的城镇行驶。又经过东部峡湾的另外一个小镇，这些小镇的生活步调不似冰岛首都那般匆匆，与自然风光几乎就是零距离接触，是逃离都市生活的完美去处。埃伊尔斯塔基小镇就坐落在拉加尔湖岸边，拉加尔湖是一个狭长湖泊，一直以优美的景色、丰富的渔获与神奇的传说而闻名。脚下的小房子孤独到极致，一世独立，不与任何人相争，亦不与任何事纷扰。我也好想有这样一处与城市隔绝的寄托之所。有人说，如果去不了月球，那就去冰岛吧。来冰岛就像一场逃离地球的行动。